好，开始。我的名字叫唐雨桐，我今年五岁，我要背诵《波罗波罗蜜多心经》。波罗波罗蜜多心经，观自在菩萨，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，照见五蕴皆空，度一切无漏漂立体，悉诸法空相，不生不灭，不垢不净，不增不减。悉悟空中无色无受想行识，无眼耳鼻舌身意，无色声香味触法，无眼界，来去无意识界，无无明，亦无无明尽，来去无老死，亦无老死尽，无苦集灭道，无机亦无得已，无所得不，菩提下堕于波罗波罗蜜多故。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，菩提波罗波罗蜜多道。即说道曰：揭谛，揭谛，波罗揭谛，波罗僧揭谛，菩提夏婆诃。隆隆行深海，世界更美好。